各位听众，有激起你们的回忆吗？想你会想我吗？是享誉大街小巷的一首经典。今天原唱人带着新专辑来到节目里是李知勤。知勤姐你好。嗨，光光你好。大家好，我是好久不见的李知勤。好棒，我看你的那个故事啊，你是其实中间就有点像是急流勇退，决定去念书，对不对？其实没有勇退了，那时候只是想说有一个计划，去念书念个两年就回来。哦，了解。对啊，可是没有想到就是说去念完书以后决定说其实应该有一些工作的经验，是，然后也就这样留下来了。 对，那等到回来以后才发现说我在纽约原来待了将近六年了。很长时间。对 我有一个高中同学就一起玩团的，然后我们当然高中大学玩团都兴趣嘛，然后后来他就去，因为他考了台大，所以他就去花旗银行，去外商银行上班。那眼看就是平步青云，想说大概就是这样一路往上这样子。是，结果后来他爸爸离开了，他就决定要去学音乐，他就去考纽约大学试试看，这样是，结果被他考上了。然后就回来之后开始做舞台剧、音乐剧，然后做电影配乐。然后有一次他做了好很多年，终于入围金马奖。哇，那刻全部人都，他大概花了8年10年的时间吧，走到那里。那已经很快耶，很厉害，很厉害。对呀，对，因为你去念书好歹就要念4年吧。对，而且那是完全不一样的。对，完全不一样。他原来是学金融的，对，学金融，然后他只是有弹吉他的兴趣这样。对，那我觉得这个法家弯弯的很好。是一个叫王希文的制作人这样子。okay，很好玩，就是人生的选择这样。但我觉得因为像知勤姐你的选择其实也跟你的喜欢的艺术啊文学啊音乐啊这些都有关系。对，服装设计其实也是一种美感。没错，其实很多人说你转行，但其实我也都是在这个圈子工作了。对，不管是后来的拍戏或者是说服装造型设计整体造型等等的，这个也是表演工作者他们需要的一些会用得到的衣服啊礼服啊等等。刚刚您提到的就是说视觉上的美感，没错，我个人是觉得我好像没有离开了，但是可能对于喜欢听歌的朋友们会觉得你没有新歌你跑去哪里了，你怎么不唱歌了，然后有人会说你怎么跑去演戏了然后你又做这样子。但是我觉得人生的这条路就是非常奇妙，你好像你会有一些计划，也许一些计划你可以达成，可是有一些事情是好像我们就说天就帮你注定好安排好，你每一天你好像就是努力做这些事情，然后有些事情来了，对，如果你不把它承接起来做，是好像要走到不同的路，如果你好好做感觉上你好像跟原来做的不一样，但是最终你还是走回来这整个就是说你喜欢的艺术啊表演啊美学这些工作。 对，那这次要在做这个专辑的最初让你有这个动机的原因是什么？其实如果老实说我觉得以前歌唱的不好啊，在想要再留一个新的，现在更理解了，有一个新的作品这样子。对，对不起以前的音乐老师嘛，是这样子。不会，完全不会。其实这次的作品因为刚好也跟你自己过去的东西有一些连结，然后它又是一个新的样子的呈现。像记忆中的一首歌，他用了一个拉丁，对，比较爵士森巴，但是庆祝感比较重的，没错。对啊，这个回归其实蛮有趣的。谢谢你，因为我个人非常喜欢拉丁风格的音乐，可能跟我在国外念书的时候接触的一些音乐，然后我也喜欢爵士钢琴等等的，我喜欢小提琴。对，那这一次也其实一个契机是在疫情的时候，刚好有一个各行各业的停摆，包括我们的工作也是就暂停下来。那时候知勤姐在台湾吗？我在台湾，我已经回来了。我那时候已经，我2004年回来，拍戏已经好长一段时间。了解。对、okay ，只是说那个疫情让大家突然间警觉到说，哇，这个世界的变化好快啊，好像一个病毒或者一个什么会让你好像必须要重新去省思一些事情。所以我是在这样的一个机缘之下开始整理我的人生，整理我过去，不管是我自己的衣服、我自己的文稿、我的文字、我的音乐 CD 架上的东西，所有的东西我就开始一个很大的整理。那我就开始翻阅说我去纽约念书时候的一些手稿，我平常喜欢的时候写下来的一些文字，对，就觉得很有 feel， 你知道，就觉得说
我好像不去整理它很浪费。然后就整理着整理着，就整理出了大概有四五首的歌词，我把它写成歌词的一个样子，然后看着歌词就突然觉得心中有一些旋律，很想把它唱出来，呼应这个歌词这个文字，对，所以我就把它唱录下来了。然后我就觉得说，所以你的创作方式等于是唱出来的，是我是唱录的。这个很厉害，对 对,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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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没有啦，这没有，而且这种创作方式好处是它不会是太被规定在某些和弦里，因为你其实是唱出来的，对，对，是你唱出来，然后自己听到，再去吸收它，变成一首自己的歌，这样。对，对，当然也经过一次又一次的一些修正，比方说，哎，你唱到这个地方，你觉得这个字跟你要的旋律不太一样，好像不太，你就再开始修。然后等到我唱录下来，然后文字也修好之后，我就找到音乐老师，我需要他们帮我定一个结构跟曲式。对，那我就跟他们沟通，我喜欢拉丁的这些曲式，然后我喜欢哪一些音乐的一些编制什么什么等等等等的。那其实最大的功劳真的是我的制作人，我的音乐制作人陈思涵老师，然后黄少元老师，吕胜飞老师，是他们找来了一堆，不要讲一堆，对不起，很不正经，找很多很棒的乐手。对，其实他们也都在线上工作。我去年也因为我在做唱片 A&R 跟企划，去年我也刚跟思涵跟少庸完成一张对啊专辑。哦，是，对对对，他们也是真的非常专业。不是，是一个泰国小女生啊，对 okay, 我们一起，哦、对我找他们制作，然后我就是做 A&R 帮忙找歌啊，做企划，很好玩，对啊，他们是真的很棒很棒的。对，对，所以这张专辑《美丽的制作人》陈思涵老师也是帮我做一个整个 A&R 的过程。对，在讲到美丽这件事呢，专辑的《美丽的 Violin》这个歌编曲感觉也蛮下功夫的，是对，然后是微鹏。他是现在其实很多演唱会或唱片专辑的乐手，对，很厉害的一个提琴老师。对对对，因为我说他们叫阿甘嘛，不是，他们叫对，阿甘是不是阿甘？没错，对。然后，但是我的编曲是王韵竹老师，对。那整个弦乐，因为我说我喜欢小提琴，对，我一直很希望自己的歌曲里面有一个小提琴为主的歌，弦乐很柔软，对呀，舒服。弦乐就有一种不知道为什么，好像会把你的心给提起来的感觉。我每次去看练团啊，艺人歌手练团这样，然后我都会把那个，因为我们可以自己用 FM 调每一个乐器的大小，我都把弦乐调超大。是。你跟着他这样上升回旋，然后又转回来，我只听这个就行了，这样。对，就是我也是，而且我觉得这是很难到达的一种高超的技术，但是你就是那个音频，你就是让你觉得哇，很扣人心弦，也是因为这个样子，然后我其实是为了小提琴写了美丽的小提琴这首歌，那当然他写的是两情相悦，就是谈恋爱，就是我一个男孩子跟女孩子初初见面的时候，对彼此的一种吸引。哦，可是当难怪他是华尔兹，对，他是华尔兹，就两人共舞嘛。对，那如果你们相处久了，万一这个感情的成分好像越来越少了，淡了，那怎么样再维系呢？我觉得小提琴是中间的一个爱的力量，这是我当出的一个灵感，就像那条红线一样牵着两个人这样。没错，好棒好棒，好啊，听听这个线条，这首歌美丽的 Violin 是知情姐在她的时光美好这个记忆中的一首歌，这个作品里面新的创作，谢谢，带给大家听，先听听这首歌。 I like 103, I like radio。 欢迎你回来，这里是音乐听光光，爸爸的歌声，这是李知情，知情姐她的新作品里面，对啊，带来的创作，这我觉得这整张专辑啊，有一个很我觉得很厉害的是，他录音录的真的很好，对，就然后这个歌编曲那种，你一听你觉得好像在你旁边一样，没错，对，你好像在同一个空间，好厉害，真的好厉害，对啊，好棒。我当初一收到这个编曲啊，我说哇，我真的好感动，对，然后因为我想要，因为他刚好也诠释了你想要讲的样子，这样没错，气氛啊什么的，因为他是用一种 tango 的方式来呈现，然后因为爸爸从小我跟他很近，然后他很喜欢唱歌，然后他常常就是在客厅很开心的唱歌，然后吹着他的口风琴，对，所以这样的画面其实在我成长过程当中一直陪伴着我，对，所以我把这样的一个情感，把这样的一个回忆写下来，对，那因为他是台语歌，对，虽然说我会说台语啦，我也是台湾人，我也是
演出那闽南语连续剧。但是但是老实说台语啊，唱歌要有韵脚，要有一个它的特殊味道。对，因为台语有自己的音、嗯、自己的韵，没错、嗯、所以我们就请了吴雄老师赶快来帮我整个完成这个大工程、嗯、就是我写下故事的情境、嗯、然后请他帮我写成歌词。对，因为这个其实你包括你编完曲之后、嗯、可能你的旋律稍微有点改动，你的字可能就要不一样。对，就要不一样。台语的词其实真的蛮 花时间的、嗯、对。那我努力，我尽力，还有很多进步空间。不会，但至少你们很愿意用就是这样的方式去记录这样的故事啊。嗯、对呀、啊、而且我在看到爸爸的歌声这个名字的时候，我还没有听歌，我想象他可能是有点哀伤的歌。哦，真的吗？对对，因为他可能在讲一个，你可能猜想他是讲一个比较伤心的故事。嗯，就听完之后觉得哦好可爱哦，这种记录方式。是，对呀、嗯、其实这张迷你专辑的六首歌都是背后有一些故事，让他蛮开朗的。对、嗯、当然就是跟我人生故事比较有关系，但是我相信 应该也有很多的朋友会跟我有一些相同的经验， 比方说异乡的工作也好，读书也好、或者是面对关系情感、嗯或者是面对亲人对他的特别的那种感受，是那把它写下来，所以就用六首都用不同，其实有点轻舞曲的，嗯 ，Bossa Nova 也好啊、嗯、Samba 也好啦，或者是 Tango 或 Waltz 三拍的，没错，对，来把它收录成整张专辑的音乐风格、嗯对。对，其实提到 Bossa Nova，、嗯、大家如果照着那个专辑的曲序听哦，第一首歌就是这样开场的，风一直吹，对呀、啊嗯。但志晴姐，其实你之前因为现在的音乐的讲市场好了，或宣传方式，其实都跟以前有蛮大的差别、嗯、很大的差别，但你还是见得到一些老朋友啦，但是你应该见到新朋友居多吧，尤其在宣传上。是，你自己的感受呢？对啊，很好玩、欸、有一些电台在我那个时候都还没有呢。 对、啊、对对对，大概除了嗯，对，有台、嗯、好像你们也还没有、哦、台北之音，对，连中广，中广都还没有，中广有，中广是最老的电台、哦、对对对对，是是是，然后但是我觉得很好啊、嗯、因为我的音乐制作老师也很年轻、嗯、然后现在 DJ 也很年轻、嗯、我觉得那种我喜欢那种参与热情有劲的那种感觉、嗯、觉得新生代一代跟一代越来越强、嗯、我觉得蛮开心的。了解，对，这首歌风一直吹其实讲的就是当时决定去纽约念书，嗯嗯、对，然后我自己 我当然没有这样的经验，但是我想象它确实是一个很孤单的事情、嗯、之前我记得高尔轩来过节目里，然后呢、嗯、他在讲他创作第一张专辑的过程，其实就是因为他一个人在外地念书、嗯、他把所有剩下的时间通通拿来写歌、嗯、对，但这是一种是，但因为像这样子的叙述其实 也很可以理解，是，对啊，是，对啊，对，因为在国外你真的是凡事要靠自己，当然有、嗯、会有一些交到一些新的朋友，对，但是文化上的差异、嗯、语言上面的差异，即便你、嗯、是进了学校念书，可是还是不一样，因为你毕竟成长在一个不同的城市、嗯、但还好人家常常说哎，纽约其实不太美国、欸嗯、因为纽约太多、哦、对，大熔炉，各种文化，太多各种文化在那个地方，然后我反而，我告诉你哦，我反而在纽约吃到最好吃的日本料理，真的，还有那种立面有没有？就是你进去，你只能站在那边，然后它是炖了一锅汤，然后里面有苹果、有肉块、有什么的。那就是在 East Village， 在东村的地方，吃到很好吃的日本料理。你让我想到我圣诞节，去年圣诞节的时候、嗯、然后去东京，我想说去六本木拍拍那个灯海这样，对，然后我就无意间跟朋友吃到一间那个法国料理，嗯，对，在六本木附近、嗯，就是比我吃 比法国吃到的还好吃，对，就像你 对这种感觉，真的是这样。那在纽约，你除了日本料理之外，嗯、有很多，当然中国城不用说了，对、啊，然后还有什么伊朗啦、阿根廷啊，或者是韩国，就是各式各样的美食。对， okay. 好啊，听听这首歌，这个歌当然叙述的是当时对比如说异乡的孤寂啊、嗯，跟自我对话的过程。不过我觉得这歌它会有很多自己的故事。跟想法跟这些年的一些沉淀在里面、嗯、听听这首歌 OK、嗯、
欢迎你回来，这里是音乐听光光。在这个作品里，知情姐久违带来的新专辑里面还有环保大地的议题这样子，但他其实我自己的理解是，他讲的其实就是美的背后，对，就是美的背后一定是有很多的可能包装也好，或是资源也好等等的。你的理解完全正确、啊、是吗？哦，所以美的东西有时候的确需要很多的堆砌、但是我们自身还是可以用很简单或是用比较保守的方式，比方说有一些东西你就不要那么浪费，好像买了穿两次就丢掉、你还是可以把很好，你可以买很好的东西，但好好的珍爱它，然后穿着它，对，这样比方说二手的、或什么、像我现在就是二三十年前的衣服我还拿出来穿嘞。其实我衣服也都穿蛮久的、对，就是不要喜新厌旧的，觉得啊，反正很便宜就买、因为这个东西的买跟丢带来环境很大的负担，尤其是海洋，对，尤其是很多的塑胶，如果它不能被分解融化，那我们会比较担心，整个环境被污染。对，但环境的议题本来就是知情姐在意的项目，因为我自己从事服装设计、对，然后当然我们在那个时候所学习的应该也要去注重到环境的保护、用的东西啊，是再生纱啊还是什么之类的、所以这些议题其实不断在周边都被倡议着，尤其现在对不对、不管是永续也好什么也好，以后你的商品如果没有永续的标签你可能就卖不出去了。哦，现在连饭店很多都是对永续发展几颗星这样子。对，他们其实就是你如果要把商品贩售到全世界各地，全世界各地都已经在告诉你的碳，他要知道你制造东西的碳排放啊什么什么，但这议题很严肃啦，很严肃。但因为我是一个服装设计师，说我用一个美丽的礼服，来做一个设计跟叙述这个话题。对，像我自己都会刻意挑那个没有备品的饭店，就我都自己带，就我都用，反正我买了我就放在我的惯洗包里面这样。对，我都不会特别用。对，饭店的备品这样子、我也是啊，能做，对啊，能做一点是一点，就是自己自身去做一个提醒。OK， 好，这样的写法其实也还蛮有趣的，而且它是一个用美来记录这些过程。对啊，最后要给大家听的歌是轻轻闭上你的眼 Close Your Eyes。 是 Close Your Eyes、这个、对，这首歌就是相对比较优雅一点。对啊，这首歌是跟上帝的心灵对话。哦，对，难过的时候好像找不到任何的安慰，好像你跟朋友聊天聊完之后、你还是觉得好像里面有一个洞、然后 就是在当时用英文写下这样的一个歌词，对，感觉说好像上帝真的在对我说话、就是我们总是要往自己的里面去看，虽然有些时候会失败、有些时候会跌倒，对，可是毕竟你也曾经做过很多很好的事情，你努力过，你也成就过自己在人生过程当中想要做的事情，这个你要给自己打气、给自己加油。对，所以我是在那样的一个情况之下就写下这首歌。我觉得我很喜欢交的朋友就是那种对自己很有自信的人。对，就他的自信好像也会帮到你，让你们的不管友谊更稳固，或是你也会对自己相对更有自信一些，互相鼓气，对，互相鼓励打气，对呀，觉得说没什么嘛，反正就做错就认错、然后就再来一次，这样就好。我对我自己常这样讲，我到了这样的一个年纪，我也常常还是在犯错，可是没有关系、我不是故意的，但我可以再来一次，那时候去念书的时候，中间有想过要不要算了，就不念了，回来好了，这样。有一度有一度是因为是语言的障碍嘛、哦、在我前一两年的时候，因为我们因为学校对于外国学生的英文它是非常的注重，要求，对，对，它甚至要你读英国文学、哦、然后你要，对，哇，念文学超级难的，对，然后你英文本身就已经很难了，对。对，那尤其我们又不是从小爱念书的，就是就是拼一个我可以考进去这样子，试试，然后就一直跟，那想说啊，反正因为技术层面比较重要嘛，就看老师实际操作。但是我们还是有被要求学分这件事情。对，当然毕竟不是英文的本科系嘛，所以写一首英文歌很挑战，给自己挑战，然后也会想说要不要寄给我的英文老师，因为他很关心我。后来我觉得说其实歌词可以比较艺术化一点，比较自由一点点，就把 文法不要写错这样子，对，让它变好玩、变好玩一点，对呀、所以发了这个专辑到目前为止不管宣传或、
一切的体验都跟你想象现在的形式是像的吗？对，目前我上了电台，我觉得我很开心，每一位就是主持人都是给我很大的鼓励，对，那但是我不知道我的听众朋友们觉得怎么样啊，要给我一点回馈吧，尤其是对，那如果要给你回馈，在网络上要怎么找你？那网络上可以到、可以搜寻李志勤的脸书、IG， okay, 对，上面都有，对，上面都有，是，对呀、啊，而且我看。那个 Close Your Eyes 的歌词的时候、其实 我是看到后面有点感动的，它是那种重复的句子，但是比如说开头都都是用 you， 然后都是用 you are 的什么什么什么这样、其实这样的重复的对话对我来说我是蛮吃的，就因 因为感觉你很殷切的在跟这个人在跟这个对象表达你真正很恳切想要讲的事情， 对，很关心你，很鼓励你，对，然后其实到后来用I pray 就是说 OK 我收到了，因为上帝就跟我讲了、所以我 OK 好，我接收到了，谢谢你，所以我会永远的记住这一些鼓励的话，对，了解，然后永远追随着你，对，感觉这首歌就是一个被祝福的歌，对我来讲，谢谢你、谢谢你、这个专辑里面六首歌期间都有介绍到，那我觉得很不容易的是志勤姐在经历了这么多演艺圈的工作，其实你都做过了，然后你选择再用音乐的方式跟大家再见面，对，为什么突然想流眼泪啊？没事没事，你还有很多同框要上，因为你 feel 到我的 feel 吗？是这样吗？I feel you, you feel me。 没事没事，都是被祝福的。 是其实因为这么多年来，然后我刚刚当然讲说我唱的不好，也的确是就是会觉得说有一些遗憾，想要有一张自己很喜欢的音乐，很喜欢的一个风格的专辑，对，同样的我也希望跟我一起成长的粉丝朋友们一起分享我的生命故事，因为我相信每个人生命故事非常的宝贵，对，有的人可能会陷入低潮，但他不知道怎么走出来，可是当他听到别人跟他有同样的一些过程的时候，其实他可以豁然开朗，因为包括我自己也常常被我的朋友鼓励到，就说哎，你这没什么啦，我还有不遇到更怎么样的事情，然后我那时候怎样怎样怎样，对，所以其实借由这张专辑，我是用说故事的方式用比较拉丁曲风的音乐，然后用一些文字，用一些插画放在实体的CD 专辑里面，对，也就是希望朋友们没有关系，我们走来这么多年这条生命的路程本来就会高高低低的，有起伏，有困难，但是真的不要害怕，对，去面对它，可以再来一次的，可以重新开始，因为每一天都会有新的恩典在你身上，你永远不知道你要遇到什么样的事情，你只要不要放弃，一切都会越来越好。我刚刚在听志勤姐讲那个可以跟着歌迷朋友一起长大，我其实更祝福或更开心的是，我相信你会因为这个作品而找到更多新的歌迷朋友。真的吗？我很期待看到你们。对对呀、大家可以上这个脸书或 IG 找李志勤、志勤姐姐的这个账号，大家可以在上面分享你听完每首歌的感觉。对，非常欢迎，我很想听到你们。好，今天节目的最后就来听听这首 Close Your Eyes。其他的作品在节目里面会再找机会再详细替大家一一介绍。好的，谢谢你了，谢谢你，拜拜，谢谢，拜拜。